来看看天狗的两个魂技，一个是日形态的刀阵，另一个是月形态的星旋。其中星旋非常适合悬浮宠物，熊猫吞了个蝙蝠的翅膀，放完星旋它自动就可以悬空，一个星旋直接打了130万，伤害还行，它主要能自动悬停，很不错。刀阵打了124万，刀阵释放动作要快一些，星旋施法比较长。这次的几种新魂技伤害都很高，有点不太对劲。5万战力熊猫能打100多万都算高伤魂技了，所以正式服肯定会砍。刀阵冷却时间25秒，星旋也是。就目前来看，星旋功能会更好一些。